春晚，作者劉洪平。沙涌日落漸黃昏，金屋無人見淚痕。寂寞空庭春欲晚，梨花滿地不開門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挑选的视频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